记者简慧如宜兰报道，宜兰代理县长陈金德今天宣布不参加民进党宜兰县长党内初选，直指错误的农地政策造成民进党支持者信心动摇，造成民众埋怨。陈金德说，政策如果没有迅速改革，民众对民进党执政信心仍会动摇。陈金德说，他对宜兰的未来感到很忧心，这个忧心就是过去累积一些执政的成果，在一两件的错误政策之下，导致支持者支持信心动摇，造成民众埋怨。这个政策的调整如果没有迅速来改革的话，那民众埋怨还在，民众对民进党的执政信心仍会动摇。陈金德表示，他忧心的是宜兰未来的发展，宜兰到底要往哪个方向发展，有哪些政策宜兰要继续发展下去，让民众安居乐业，施政的方向与施政品质就很重要，未来是否仍然会延续历任县长施政的品质与规划的方向，相当令人忧心。媒体追问哪些错误政策动摇支持者，陈金德说，例如农地新建农舍的管制，还有房屋税不当课税，农地公告地价掉到跟建的一样高，这三项都是错误的政策，政策如果没有迅速来改革的话，那民众埋怨还在，民众对民进党的执政信心仍会动摇。